再看一下啊，你有咳嗽吧？我看到那海浪涌过来，就是从胸前好像肋骨肌上，海浪涌过来的时候，好像从那个胸部冲过来一次。然后就海浪就走过来，海浪往前一冲，往岸边一冲就从人的胸部喉咙那地方涌了一下，涌了一下，再仔细一看，天上有个飞碟像游水一样游起来了往上的一个动作，游起来的一个动作，所以呢，那个水就往前走，同时呢，那个气流也是往这边，原来这样，我看到你了我看到你了，是你可能有事要找我吧，看到你了，看到你了他说有没有空有空的话到海边看看